开。我不会出这么简单的啊，你放心。起码是两次啊，一定要有这个电感、电阻、电容啊。OK， 先下课前再给各位这个表，再给他再增加一个表，今天就可以结束了。我们刚刚讲的那个 second shift 就是plug 转换的U 的第一节 A F 第一节 A 等于假设我就是要转换一个函数，假设我就是要转换一个函数，我就是不要让它平移，我只不过把小于 a 的地方砍掉，我不平移，直接砍掉，这个也有。但是呢，我在做转换要做一个，稍微一个手术，这个我们称之为第二平移定律的替代方案 ，alternative， 另外一种表示法。OK， 做个例子给各位。就是我不要做平移，那我就要在里面做个手术。OK， 假如说我要转换。只要是 T 减 A 的T 减 Pi 的话，就是正宗的第二平移定律，对不对？对不对 ？OK， 快下课。这个桂冠呢，我没办法帮忙。签个名，每个人期末考加十分，二十分。那个后面滑手机的话，后面滑手机睡觉的哈，你只要牵得下手，我佩服你。OK， 来，我上一听，这边只要提前拍的话，完全正宗这个。来，所以是一的负 a pi。拉姆拉是转换 cosine T 减 A T 加 I T 加
那我们先看看 cosine 是什么东西。cosine 长的样子是不是这样？往左还是往右？往左咯，加，往左移多少？零派。所以这个是二分之派，这负二分之派，这是负派。等于是把这个数字移到这里来咯，所以变成什么？这个形状了。所以正好是跟原来的函数怎么样相反，所以这等于是负的 cosine， 所以这等于多少？负的一的负 a 的 i cosine t 的转换 s 平方 r 这两个，这是正宗的第二平移定律，这个是我们的 alternative， 它的变换啊，另外一种方法。OK， 同学小孩觉得这个太难的话，硬着头皮你给我学进去，你这个不会的话，你将来不要学那自动控制了。我讲真话，什么机器人啊、线性系统啊，那些都不要学了，因为都是这些基础。OK。